就係 Be Brave 蒙面超人，主唱嘅係林峯，作曲吉田勝利，作詞鄭英倫。而家我哋有請林峯為我哋唱出呢首得獎歌曲 Be Brave 蒙面超人。 上如若有預言，戰事為何再上演？億年前，誰為了什麼激戰？天地變此然，這地球難保已絕望，壞事異常已太多，將彷徨傷害無情罪惡。長人無止險，挪美傳奇，誰受害可以不理？ 有幾個除掉惡魔，不要放結伴去闖。隨隨被翻做將牌細看，迷茫夢中亦看到希望。正義能識破，有壞人作禍，整個地獄未培訓得一線光。無言為天下不息戰鬥，明日被光明戰勝之後，要地球打救，奮力無退後，聚集力量就變身將惡魔。